他说首先我们要坚持长期处于社会主义初级阶段这个基本判断。小平同志说过，我们搞社会主义才几十年，还处于初级阶段，巩固和发展社会主义制度还需要一个很长的历史阶段，需要我们几代人、十几代人甚至几十代人坚持不懈的奋斗。为什么讲几十代，就是要强调这个阶段的长期性、艰巨性、曲折性、复杂性。我们一定要从社会主义初级阶段的实际出发，谋划一切工作。其次，我们要始终坚持改革开放，只有坚持改革开放，我们才能够继续生存，继续发展。他说，改革开放给中国带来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这是全方位的变化，这是深层次的变化，这是根本性、历史性、不可逆的变化。邓普方这番话被解读是习近平全面否定邓小平改革开放路线，邓家忍无可忍的情况下进行了反击。